我牵着4岁的念和，跟在陈凯身后，踩着泥泞的土路往陈家祖坟走。清明的风带着几分凉意，卷着路边的枯草，刮得人脸颊发疼。念和攥着我的衣角，小身子微微发抖，小声问：“妈妈，我们要去哪里呀？这里好冷。”订阅小军，每天精彩内容抢先看。我蹲下身，轻轻摸了摸他的头，把他的小手塞进我的口袋里。我们去给爷爷的爸爸上坟，很快就好，乖。走在最前面的赵玉芬回头，狠狠瞪了念和一眼，语气刻薄：“哭什么哭？一点规矩都没有！祭祖是大事，再哭就把你扔在这里。”念和被他吓得立刻闭上嘴，往我怀里缩了缩，大眼睛里泛起了泪光，却不敢再发出一点声音。我心里一阵发酸，却还是强压着怒火，没敢反驳。这5年，我早就习惯了赵玉芬的刻薄。她重男轻女，自从念和出生，就没给过我们母女好脸色，动辄打骂呵斥。陈凯从来都是装看不见，要么就劝我妈年纪大了，别跟他计较。陈守义跟在赵玉芬身边，双手背在身后，一言不发，像是个局外人。他这辈子都活在赵玉芬的强势之下，不管赵玉芬做什么，他都只会附和，从来不会阻拦，更不会为我和念和说一句公道话。还有陈凯的弟弟陈磊，跟在最后面，一边玩手机，一边嗤笑，时不时瞥一眼念和，眼神里满是嫌弃，仿佛念和是什么累赘。走到祖坟前，赵玉芬立刻换上一副严肃的模样，指挥着陈凯和陈磊赶紧把纸拿出来烧，香插上，动作快点，别让老祖宗等急了。陈凯和陈磊不敢怠慢，连忙拿出提前准备好的纸钱、香烛，蹲在地上点燃。纸钱燃烧的浓烟瞬间冒了起来，呛得人睁不开眼，带着一股刺鼻的焦糊味。我赶紧把念和抱在怀里，用手捂住他的鼻子和嘴，小声安慰他：“和乖，忍一忍，很快就结束了。”念和埋在我怀里，小身子不停扭动，小脸憋得通红。赵玉芬见状，又开始呵斥：“林叔，你抱那么紧干什么？让他好好给老祖宗磕个头，一点诚意都没有。女孩子就是麻烦，要是个孙子，肯定比他懂事。妈，和还小，烟熏的难受，等会儿再磕也一样。”我忍不住小声反驳了一句。“你还敢顶嘴？”赵玉芬猛地转过身，眼神里满是怒火。祭祖这么大的事，一个赔钱货还敢娇气？我看你就是惯的他，今天必须让他磕，不然就是对老祖宗不敬。陈凯连忙上前，拉了拉我的胳膊，语气敷衍：“叔叔，你就听妈的，让和磕个头，别惹妈生气，祭祖要紧。”我看着陈凯懦弱的模样，看着他眼里没有丝毫对念和的心疼，心里一阵寒心。我知道跟他争辩没用，他从来都不会站在我们母女这边。我只好轻轻放下念和，扶着他的肩膀，柔声说：“和，给爷爷的爸爸磕个头，好不好？”念和怯生生地点了点头，刚要弯腰，纸钱燃烧的浓烟又猛地涌了过来，他再也忍不住，捂着嘴，轻轻咳嗽了一声：“嗨。”这一声咳嗽不大，却像是点燃了赵玉芬的怒火。他瞬间脸色大变，猛地冲过来，指着念和的鼻子，破口大骂：“你个小贱人，你故意的是不是？祭祖的时候你敢咳嗽，你是想冲撞老祖宗，给我们陈家招晦气是不是？”念和被他骂得浑身发抖，吓得躲到我身后，紧紧抓住我的衣角，大眼睛里的眼泪终于掉了下来，却不敢再哭出声。我连忙把念和护在身后，语气里满是愤怒：“妈，你别骂孩子，他只是被烟熏的难受，又不是故意的，
一个4岁的孩子，懂什么冲撞不冲撞的？我骂他怎么了？赵玉芬气得浑身发抖，伸手就要去拽念和。今天我非要好好教训他不可，让他知道什么是规矩，让老祖宗消消气。陈凯见状，连忙拉住赵玉芬，语气里满是讨好：“妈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和还小，不懂事，我让他给你道歉，给老祖宗道歉，行不行？”他一边说，一边拉着念和的手，逼着他弯腰：“和，快给奶奶道歉，说你错了，不该咳嗽。”念和吓得哭得更凶了，却被陈凯按着，不得不弯下腰。我看着这一幕，心里的委屈和愤怒一点点翻涌。我知道赵玉芬的怒火从来都不是因为念和咳嗽，而是因为她是个女孩，是她眼里的赔钱货。可我没想到，赵玉芬的怒火远远不止于此。念和被陈凯按着，哭得撕心裂肺，小肩膀一抽一抽的，眼泪顺着脸颊往下掉，嘴里含糊地喊着：“妈妈，妈妈，我错了，我不敢了。”我看着心疼的不行，连忙推开陈凯，把念和抱进怀里，紧紧搂着她，对着赵玉芬，语气里满是哀求：“妈，求你了，别再为难孩子了，他真的不是故意的，烟熏的谁都难受，何况他还是个4岁的孩子。”为难他？赵玉芬冷笑一声，眼神里满是刻薄和厌恶。我这是在教训他，让他知道什么是规矩。祭祖是何等神圣的事，他一个赔钱货，敢在老祖宗面前咳嗽，就是大逆不道。今天我必须好好教训他，不然以后他还不知道要翻出什么天来。陈守义站在一旁，依旧一言不发，只是低着头，踢着地上的小石子，仿佛眼前的一切都与他无关。陈磊则靠在树上，抱着胳膊，一脸看戏的模样，还时不时嗤笑一声，就是一个小丫头片子，惯得不成样子，奶奶教训她也是应该的。陈磊，你闭嘴！我忍不住呵斥他：“和是你侄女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她？她只是个孩子。”我就说怎么了？陈磊不服气地反驳：“本来就是他的错，祭祖的时候咳嗽就是晦气，奶奶教训他有什么问题？要怪就怪你生不出儿子，生这么个赔钱货，连累我们陈家都跟着晦气。”他的话像一把尖刀，狠狠扎在我的心上。我看着陈磊冷漠的模样，看着陈凯懦弱的嘴脸，看着赵玉芬愤怒的眼神，看着陈守义的置身事外，心里的怒火越来越旺。可我还是忍着，我不想在祭祖的场合把事情闹大，不想让念和受到更多的惊吓。妈，磊磊，你们别再说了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底的怒火。和知道错了，我也会好好教他。今天是清明，别让老祖宗看笑话，好不好？看笑话？赵玉芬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我怀里的念和：“有这个赔钱货在，就已经是笑话了。今天我必须教训他，谁拦着都没用。”他说着，就挣脱陈凯的手，转身朝着不远处的铁锹走去。那把铁锹是来铲土培坟的，铁制的锹头，木质的锹柄，沉甸甸的，成年人拿起来都有些费力。我见状，心里瞬间慌了，连忙抱着念和往后退了一步，语气里满是惊慌：“妈，你要干什么？你别碰那把铁锹！”赵玉芬没有理会我，一把抓起铁锹，双手握着锹柄，转过身，眼神里满是怒火和狠戾，直直地朝着我怀里的念和冲了过来。他的眼神冰冷又残忍，根本不像是在看自己的亲孙女，像是在看一个仇人。“妈，不要！”我吓得大喊一声，连忙把念和紧紧抱在怀里，用自己的后背挡住他。陈凯也慌了，连忙上前想拦住赵玉芬，语气里满是焦急：“
妈，你别冲动，别用铁锹，会伤到和和的。伤到他又怎么样？赵玉芬一把推开陈凯，语气里满是狠厉。这种赔钱货，伤到了也活该。今天我就要打死他，省得以后给我们陈家招晦气。陈凯被他推得一个趔趄，摔倒在地上，看着赵玉芬拿着铁锹冲过来，竟然不敢再上前阻拦，只是坐在地上，一脸慌乱地大喊：“妈，别冲动，别冲动啊！”陈守义终于有了反应，他连忙上前，拉着赵玉芬的胳膊，语气里满是敷衍的劝说：“玉芬，别气坏了身体，一个小孩子，教训一下就行了，别真的伤到他，传出去不好听。”“传出去又怎么样？”赵玉芬甩开他的手：“我教训我自己的孙女，关别人什么事？今天我非要好好教训他不可。”他一边说，一边举起铁锹，朝着我怀里的念和就抡了过去。我吓得浑身发抖，紧紧抱着念和，闭上了眼睛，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：不能让和和受伤，绝对不能。就在这时，念和吓得发出一声尖叫，紧接着我感觉到怀里的小身子剧烈地颤抖起来，一股温热的触感从我的胳膊上传来。我猛地睁开眼睛，看到铁锹的边缘擦过了念和的胳膊，留下了一道通红的印子，像是被火烧过一样。念和的哭声瞬间爆发出来，撕心裂肺，响彻了整个山坡。那哭声里满是恐惧和疼痛，听得我心都碎了。他紧紧抓着我的衣服，小身子不停地发抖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往下掉，嘴里不停地喊着：“妈妈，疼，好疼！妈妈，救我！”我连忙低下头查看他的胳膊，那道红印已经微微肿了起来，看得我心疼得浑身发抖，眼泪也忍不住掉了下来。我紧紧抱着念和，一边轻轻抚摸着他的胳膊，一边柔声安慰他：“和和，乖，不疼，不疼，妈妈在，妈妈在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”可我的安慰根本起不到任何作用，念和的哭声越来越大，哭得几乎喘不过气来，小小的身子因为疼痛和恐惧不停抽搐着。而赵玉芬放下铁锹，不仅没有丝毫愧疚，反而叉着腰站在一旁，语气刻薄：“哭什么哭？一点都不坚强，就擦破点皮，至于哭成这样吗？我看你就是故意装的，想博同情。”“赵玉芬，你还是人吗？”我再也忍不住，抱着念和，猛地站起身，朝着他怒吼道：“和和是你的亲孙女，你竟然用铁锹打她！她才4岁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你到底有没有心？”“我没有心。”赵玉芬冷笑一声，语气里满是厌恶：“我有心也不会用在这个赔钱货身上。要不是他，我早就抱上孙子了。都是因为他，我们陈家才断了香火。我打他怎么了？我打死他都不为过。”陈凯从地上爬起来，走到赵玉芬身边，没有去看念和的伤势，反而拉着赵玉芬的胳膊，语气里满是讨好：“妈，别生气，别气坏了身体。和和还小，不懂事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”说完，他才转过头，看向我怀里的念和，语气敷衍地问了一句：“和和没事吧？就擦破点皮，忍一忍就过去了，别再哭了，惹奶奶生气。”“忍一忍？”我看着他，眼神里满是冰冷的失望和愤怒。“陈凯，那是你的女儿，是你亲生的女儿。她被铁锹打了，哭得撕心裂肺，你竟然让她忍一忍？你到底有没有当父亲的样子？你到底有没有心？”“我怎么没当父亲的样子？”陈凯被我对得哑口无言，语气里满是怒火：“我这不是怕妈气坏身体吗？祭祖这么大的事，你非要闹得鸡飞狗跳的，有意思吗？和和只是擦破点皮，又没什么大事，你至于这么小题大做吗？”
小题大做！我气得浑身发抖，抱着念和，一步步朝着陈凯走去。陈凯，你看着他的胳膊，看着他哭得这么伤心，你竟然说这是小题大做？在你眼里，你女儿的疼痛就这么不值一提吗？在你眼里，只有你妈，只有你的面子，从来没有我和和和，对不对？陈守义站在一旁，看着我们争吵，又看了看哭得撕心裂肺的念和，终于开口，却依旧是敷衍的劝说：“好了，好了，别吵了，都是一家人，吵成这样像什么样子？玉芬也不是故意的，林叔，你就别再闹了，好好哄哄孩子，祭祖还要继续呢。一家人。”我冷笑一声，眼神里满是嘲讽。在你们眼里，我和和和从来都不是一家人吧？你们只把我们当成累赘，当成赔钱货，当成你们发泄怒火的工具。陈守义，你作为爷爷，看着自己的亲孙女被打，你不仅不阻拦，还帮着她说话，你配当爷爷吗？陈磊靠在树上，依旧是一副看戏的模样，还时不时插嘴。就是吵什么吵，本来就是和和的错，奶奶打他也是应该的，要怪就怪你自己，生不出儿子，还怪我们一家人对你不好。你闭嘴！我朝着陈磊怒吼，这里没有你的事，轮不到你说话。赵玉芬见状，又开始撒泼，坐在地上，一边哭一边闹。我不管，我今天就是要教训这个赔钱货，你们谁拦着我，我就跟谁拼命。我辛辛苦苦把陈凯养这么大，就是想抱个孙子，结果你给我生个赔钱货，还敢跟我顶嘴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啊？他的撒泼不仅没有换来同情，反而让我心里的最后一丝隐忍彻底消失了。我看着怀里哭得几乎虚脱的念和，看着他胳膊上的红印，看着赵玉芬撒泼的模样，看着陈凯、陈守义、陈磊的冷漠和敷衍，心底的怒火像火山一样爆发出来。我知道这一次我不能再忍了，不能再妥协了。我必须保护好我的女儿，必须让他们知道，我林叔的女儿不是他们想欺负就能欺负的。我必须让他们付出代价，让他们再也不敢轻视欺负我和我的女儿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擦干眼泪，眼神变得冰冷而坚定，抱着念和，缓缓转过身，朝着停在路边的车走去。陈凯见状，连忙上前拦住我，语气里满是疑惑和不耐烦：“林叔，你要干什么？祭祖还没结束，你带着和和去哪里？”我没有理会他，只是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那眼神里的冰冷和决绝，让陈凯下意识地后退了一步。我抱着念和，一步步朝着车走去，心里已经有了决定，一件能让他们全员下瘫的决定。我抱着念和，快步走到车边，打开车门，小心翼翼地把它放在副驾驶上，系好安全带，又拿出纸巾，轻轻擦了擦他脸上的眼泪，柔声说：“和和，乖，别怕，妈妈不会再让任何人欺负你了。妈妈现在就带你离开这里，好不好？”念和哽咽着，点了点头，紧紧抓着我的手，小声说：“妈妈，我要回家，我再也不要来这里了，我再也不要见到奶奶他们了。”“好，我们回家，再也不来这里了。”我摸了摸他的头，眼底满是心疼和坚定。“妈妈保证，以后再也不会让他们欺负你了。”说完，我关上副驾驶的车门，转身朝着赵玉芬他们走去。赵玉芬还坐在地上撒泼，看到我走过来，立刻停止哭闹，指着我，语气刻薄：“你个贱人，你想带着这个赔钱货去哪里？我告诉你，今天你休想走，必须把祭祖完成，不然你就别想踏进陈家的大门。”陈凯也连忙上前，拉住我的胳膊，语气里满是愤怒和不耐烦：“林叔，
你到底闹够了没有？祭祖还没结束，你带着和和走，是什么意思？你故意让我们陈家丢脸是不是？丢脸！我冷笑一声，用力甩开他的手。你们欺负我女儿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丢脸？你们用铁锹打一个4岁孩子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丢脸？陈凯、赵玉芬、陈守义，还有你，陈磊，你们一个个的冷漠、刻薄、自私，你们才是最丢脸的人。我顿了顿，目光扫过他们4个人，语气冰冷而坚定。今天我不仅要带和和走，我还要让你们知道欺负我女儿的代价是什么。说完，我拿出手机，点开录音功能，然后对着赵玉芬，语气平静地问道：赵玉芬，你刚才是不是用铁锹打了我的女儿陈念和？你是不是说她是赔钱货，打死她都不为过？赵玉芬愣了一下，随即梗着脖子，语气嚣张：是又怎么样？我就是打她了，我就是说她是赔钱货了，我打我自己的孙女，关你什么事？有本事你就去告我啊！我当然会告你。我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笑容。我不仅要告你故意伤害儿童，我还要把你今天说的话，把你打和和的样子全部录下来，发到网上，让所有人都看看你这个当奶奶的是怎么对待自己的亲孙女的，让所有人都看看你们陈家的人是多么的冷漠、刻薄、重男轻女。说着，我又转向陈凯，语气冰冷：陈凯，你刚才看到赵玉芬打和和，不仅不阻拦，还帮着她说话，逼着和和道歉。你这个当父亲的失职失责，我也要一并告你，还要让你的公司、让你的同事都看看你是什么样的人。我又看向陈守义和陈磊，还有你们。陈守义，你作为爷爷，看着孙女被打，视而不见，纵容赵玉芬的恶行。陈磊，你作为叔叔，不仅不保护侄女，还嘲讽她是赔钱货。你们的所作所为，我都会一一记录下来，让所有人都看清楚你们的真面目。我的话像一颗炸雷，瞬间让他们4个人都慌了。赵玉芬脸上的嚣张瞬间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慌乱和恐惧。她猛地站起身，朝着我冲过来，想抢我的手机。你个贱人，你赶紧把录音删了！你要是敢发出去，我就杀了你！我早有防备，下意识地躲开他的手，把手机揣进兜里，语气冰冷：你别想碰我的手机，我已经备份好了，就算你抢了我的手机也没用。陈凯也彻底慌了，他连忙上前拉着我的胳膊，语气里满是哀求：叔叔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别发出去，别告我们，好不好？我以后一定好好维护你和和和，一定好好管教我妈，不让她再欺负你们了，求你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陈守义也连忙上前，语气里满是慌乱：林叔，求你了，别发出去，别告我们。玉芬她也是一时糊涂，她不是故意的，我们以后一定好好对待和和，再也不欺负她了，求你了。陈磊也没了之前的嚣张，低着头，语气敷衍的道歉：嫂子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嘲讽和和，不该帮着我妈，求你别把事情闹大，别发出去，好不好？看着他们4个人慌乱失措、低声哀求的模样，我心里没有丝毫怜悯，只有一种彻底的释然。这5年，我受的委屈，念和受的欺负，在这一刻，终于有了反击的机会。现在知道错了，我冷笑一声，语气冰冷：当初你们欺负我和和和的时候，怎么不知道错？当初你们用铁锹打和和的时候，怎么不知道错？现在我要告你们，要把你们的所作所为发出去，你们才知道害怕，才知道道歉。晚了。我转身朝着车的方向走去，
没有再看他们一眼。赵玉芬见状，又想冲过来拦我，却被陈凯死死拉住。陈凯知道，要是我真的把录音发出去，把事情闹大，他们陈家就彻底完了。他不仅会丢工作，还会沦为邻里间的笑柄，赵玉芬也可能会被判刑。妈，别拦着他。陈凯的声音带着一丝哽咽和绝望，是我们错了，是我们对不起他和和和。我们就让他走吧，求他别把事情闹大，别告我们。赵玉芬看着我走向车的背影，又看了看陈凯绝望的模样，终于崩溃了，双腿一软，瘫倒在地上，嘴里不停地念叨着：完了，彻底完了，我们陈家彻底完了。陈守义也吓得浑身发抖，双腿一软，跟着瘫倒在地上，脸色惨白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陈磊更是吓得魂飞魄散，站在原地，浑身发抖，眼神里满是恐惧，仿佛天要塌下来一样。我打开车门，坐进驾驶座，转头看了一眼副驾驶上的念和，他已经不哭了，只是紧紧抓着我的手，眼神里还有一丝恐惧。我轻轻摸了摸他的头，语气温柔：和和，别怕，妈妈在，我们现在就回家，再也不会回来了。说完，我发动车子，朝着家的方向驶去，身后是陈家4个人瘫倒在地，惊慌失措的模样，是他们绝望的哀嚎。我没有回头，也没有丝毫留恋。我带着念和回了家，第一件事就是带他去医院检查胳膊。医生说只是皮外伤，没有伤到骨头，抹点药膏，过几天就好了。可我还是心疼的不行，看着他胳膊上的红印，眼泪止不住的掉。念和靠在我怀里，小声安慰我：妈妈，不哭，和和不疼了，和和以后会乖乖的，再也不会让奶奶打我了。看着他乖巧懂事的模样，我心里更疼了，紧紧抱着他，哽咽着说：和和，对不起，是妈妈不好，是妈妈没有保护好你，以后妈妈再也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了，再也不会了。从医院回来，我给闺蜜苏晴打了电话，把事情的经过一五一十地告诉了她。苏晴气得不行，在电话里骂了陈家一家人一顿，然后连忙赶了过来，陪着我和念和，一边安慰我们，一边帮我出主意。叔叔，你做得对。苏晴握着我的手，语气坚定，这种婆家根本不值得你留恋。你必须跟陈凯离婚，争取到和和的抚养权，再也不要跟他们有任何牵扯，不然和和以后还会受欺负。我知道，我点了点头，眼神坚定。我已经决定了，跟陈凯离婚，和和的抚养权我必须拿到手。我不会再让他跟着我受委屈，不会再让他接触陈家的任何人。当天下午，陈凯就带着赵玉芬、陈守义、陈磊匆匆赶了过来，堵在我家门口，不停地敲门，嘴里不停地哀求着，让我开门，让我删了录音，不要告他们，不要跟陈凯离婚。我没有开门，只是隔着门，语气冰冷地说：陈凯，我们之间彻底完了。我会尽快联系律师，办理离婚手续，和和的抚养权必须归我，你们不要再过来骚扰我和和和，否则我就立刻把录音发出去，立刻去法院起诉你们。门外，赵玉芬的声音带着一丝哽咽和哀求：林叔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打和和，不该说他是赔钱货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以后一定好好对待你和和和，把和和当成亲孙女一样疼。求你别跟陈凯离婚，别告我们，好不好？陈凯也在门外哀求：叔叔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懦弱，不该不维护你和和和，我不该帮着我妈欺负你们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以后一定改，一定好好照顾你和和和，一定跟我妈好好沟通，不让她再欺负你们了，
求你了。陈守义和陈磊也在一旁附和着哀求，可我心里没有丝毫心软。我知道他们的后悔不是因为在乎我和和和，而是因为害怕我把事情闹大，害怕他们付出惨痛的代价。他们的道歉太廉价，太虚伪，我再也不会相信了。你们别再哀求了，我语气坚定，我意已决，离婚是必然的。和和的抚养权，我也一定会拿到手。你们要是再骚扰我和和和，我就立刻采取行动，到时候你们就等着承担后果吧。门外的人见我态度坚决，没有丝毫妥协的余地，终于绝望了。赵玉芬的哭声越来越大，陈凯的声音也带着一丝绝望。他们在门外僵持了很久，最终还是无奈地离开了。之后的几天，他们又来找过我几次，都被我拒之门外。我很快联系了律师，整理好了所有证据，包括录音、念和胳膊上的伤痕照片、医院的诊断证明。正式向法院提起了离婚诉讼，要求判决离婚，并将念和的抚养权判归我所有，要求陈凯支付抚养费。同时起诉赵玉芬故意伤害儿童，追究他的法律责任。法院开庭那天，陈家一家人都来了，赵玉芬依旧想狡辩，说自己没有打念和，是念和自己不小心弄伤的。可录音和照片，还有医院的诊断证明，都铁证如山，他的狡辩显得格外苍白无力。陈凯想争夺念和的抚养权，可他作为父亲，失职失责，看着女儿被打却不阻拦，甚至帮着施暴者说话。法院最终判决，念和的抚养权归我所有，陈凯每月支付抚养费，直到念和成年。赵玉芬因故意伤害儿童，被判处拘留5日，罚款2000元。判决下来后，我终于松了一口气，我和念和终于可以彻底摆脱陈家的阴影，过上安稳的生活了。我带着念和搬离了之前的家，租了一套小小的一居室，虽然不大，却很安静，很温暖。再也没有了争吵和欺负，再也没有了刻薄和冷漠。我换了一份轻松的工作，既能照顾念和，又能赚钱补贴家用。苏晴也经常来看我们，陪着我们逛街玩耍，陪着念和走出心理阴影。慢慢的，念和变得开朗起来，不再像以前那样胆小敏感，脸上也渐渐有了笑容，会主动跟我撒娇，会跟我分享幼儿园里的趣事。而陈家自从这件事之后，彻底沦为了邻里间的笑柄。赵玉芬被拘留后，名声彻底臭了，走到哪里都被人指指点点，议论纷纷，终日郁郁寡欢，身体也越来越差。陈凯因为这件事被公司开除了，找了很久的工作，都没有人愿意录用他，只能在家无所事事，每天被赵玉芬指责和打骂，家里终日鸡飞狗跳。陈守义依旧懦弱，每天看着家里的一团糟，却无能为力，只能默默承受。陈磊也受到了牵连，被身边的人排挤，找不到好工作，只能打零工糊口。对赵玉芬也渐渐有了怨言，家里的矛盾越来越多，争吵不断。有一次，我带着念和在超市买菜，偶然撞见了陈凯。他穿着一身破旧的衣服，头发乱糟糟的，满脸憔悴，眼神浑浊，再也没有了以前的模样。他看到我和念和，眼神里满是愧疚和尴尬，下意识地低下了头，匆匆避开了我们，不敢看我们一眼。我看着他狼狈离去的背影，没有丝毫同情，也没有丝毫波澜。这都是他们咎由自取，是他们自己亲手毁掉了原本可以安稳的生活，是他们自己为自己的冷漠、刻薄和重男轻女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而我和念和过上了平静而幸福的生活。
每天我上班，念和上幼儿园，晚上我们一起做饭、吃饭、讲故事，日子过得充实而快乐。我终于明白，作为母亲，最大的责任就是护好自己的孩子。面对不公和伤害，唯有勇敢反击，才能守住自己和孩子的尊严，才能拥有真正的幸福。往后余生，我会好好爱自己，好好照顾念和，陪着他长大，让他在爱和温暖中成长，再也不委屈自己，再也不被任何人欺负，活出属于我们母女俩的精彩。完结，感谢你的收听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、评论，谢谢。